千山之宗，万水之源。这里是世界的屋脊，江河的源头，是人们心目中向往的神奇乐园和人间净土。西藏弱碱性冰川天然饮用水形成于480万年前的冰川时代，水灵适中，丰富、清澈、无污染，富含锶、锂、偏硅酸等人体必需的微量元素，滋润着这块120万平方公里的土地，养育了300多万淳朴善良的人们。至纯、至清、至美，西藏好水源自